现在是晚上的2:56，我本来都睡了一觉了，被小新这个呼噜吵醒了，这可咋整呀？白天骑自行车，晚上拉二胡，这谁能受得了啊？我决定了，后边我打算自己露营了。我去，早上找烧水器呢，我以为这是烧水壶，原来不是。现在中国的酒店都服务这么到位了吗？你们看看这是什么？避孕套、安全套。网络上的朋友们，大家早上好！5月10号的9点半，收拾东西准备出发了，看看今天能骑到哪里。今天是西安到蒙古的第5天，然后今天行程应该可以到宜川。延安再见，宝塔山再见。小新今天满血直播，人家是28大杠卖粽子，小新是28大杠去远行。加油啊！好热呀，很热，胳膊已经成法棍了，但是不要紧，没晒脱皮，完全 OK。爬坡结束，爬坡结束，过了隧道就是宜川界。我好渴呀，水没了，一会儿找个农家要一点。我每次不想买那个大瓶的水，因为它对我来说爬坡是一个浪费，增加重量，所以我宁可渴着也不愿意加重量。刚好下完坡有个超市，这里小超市修车的，买瓶水喝一下。这个窑洞看起来好有感觉，比较早期的了。路遥故居，路遥应该是在施家阁楼。哦，这有个牌子，还有邮编了717200刘家阁楼。宜川县黑龙关乡刘家阁楼村，1994年12月2日立。路遥真的是以燃烧生命在写作，非常伟大的一个作家。还有最经典的一句话叫“像牛一样劳动，像土地一样奉献”。虽然他的生命很短暂，1949到1992，只活了43岁。朋友们，宜川到了，所以开启我们的口号：欢迎来到宜川，欢迎及再见。我们不会在这儿停，直接就路过了。Come on, come on, come on。摇起来！这里边是携程。这儿吗？朋友们，清界到了，中国红枣之乡，所以呢，开启我们的口号：欢迎来到清界县。小新，今天这活儿干得漂亮呀！今天干得漂亮，5点半就到地方了。本来今天打算找个露营地来着，然后到这个县城之后，没有找到合适的露营地，所以还是选择了酒店。刚好我从西安出发这几天衣服也没洗，本来昨天晚上打算洗的，昨天到太晚了，然后吃完饭编辑完视频已经很晚了，就没有时间洗。今天把它洗一下。最重要的是昨天在路上撒尿的时候，一股妖风过来，尿了一裤腿。这2天天气看着不错，但是路上的灰尘特别大，大车特别多，所以身上会有很多灰。晚上吃煎饼，这有个小料碗，但是这还有一锅汤，这是蒜和醋吧。先来一个清淡一点。猪头肉煎饼还不错。吃完饭回来了，所以呢，今天就这样吧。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点赞、评论、加订阅，我爱你们。